英国女王登基庆赞喜，游河创今世纪录。英国女王登基钻喜庆祝本周末在雨势轰烈的伦敦开跑，但没淹没庆祝的气氛。1100艘船只游河庆祝，打破今世世界纪录，成为史上最热闹的画面。庆典也包括10000人的大型野餐和巨星点赞的摇滚音乐会。酒吧将预计卖出比平常多8000万瓶啤酒。庆典的最后，女王将点亮一盏火台，带领全世界的4500盏灯，大家一起庆祝。大部分的人一起庆祝，你也有一起庆祝吗？留言说说你的故事喽。你还意犹未尽吗？赶快订阅我们的频道吧！订阅。